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啊，direct import 它输入数据的这个被动的这种获取方式。我们说获取 direct import 数据时，主要有两种方式啊，一种是通过这个线程循环，不断的主动轮循 direct import 啊获取输入数据，我们把这种方式呢叫做主动方式。那么另外一种呢，是通过为设备接口设置一个 event 对象聚饼啊，不要告诉我不知道什么是 event 对象啊。那么并在这个聚饼上等待啊，等待什么呢？等待这个输入事件的触发来获取输入。我们把这种方式呢叫做被动方式。当我们使用这个动作映射模式输入的时候啊，我们就不能使用被动方式来获取输入啊，只能使用主动方式。那么普通模式下啊，就可以使用这种被动的输入方式。这个呢，我查了很多资料啊，因为什么呢？我们发现啊，虽然这个 direct import 我们说到 8.0 以后基本上固定了，但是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我发现实际上 direct import 初级的资料很多啊，但是高级的资料非常非常少，几乎没有。所以说呢，到了这个动作映射这块的资料啊，更是凤毛麟角啊，这种被动方式获取数据的啊，我基本上没见过。所以说呢，这个也是给大家提一下醒啊，以后呢大家搜这些资料的时候啊，尽量还是去国外网站去找一下。但是我想了一下啊，就是这个可能国外网站上也没有类似的资料，因为我一搜以后呢，因为国外的网站上如果有这类资料，咱们肯定有人呢会把它翻译了以后放到咱们的网站上啊，放到这个就是中文网站上啊，方便大家来检索。但是遗憾的是这样的资料都没有。实际上我们说啊，整个 Windows 系统的这些资料都是这样。大家可能会如果听过我们之前啊 Windows 服务器和网络那个高级编程那个课程的话，大家肯定会感到啊，我们这个课程里面讲的有些东西，可能我们好多学员以前听都没听说过啊，甚至有些资料你在网上搜啊，几乎没有什么资料。那么这个呢，实际上只是说明什么呢？就是说我们说 Windows 这一块的资料啊，普遍都有这个现象，就是什么呢？我们说初级的入门的资料很多，但是高级应用的啊，深入讲解的这样的资料几乎没有啊。那么我们课程呢，就是在这个方面呢，做一个突破，就是什么呢？我们把一些高级的资料啊，把一些就是说大家可能没有见过的资料啊，没有学习过、没有碰到过的这些资料都怎么样教给大家啊，以方便大家将来干什么呢？就着这个啊，深入的进行学习啊，深入的掌握某一样东西，而不是怎么样肤浅的掌握。因为什么呢？我们说肤浅的掌握啊，即就是你掌握入门的水平，但是呢，我们不排除啊，你遇到一些高级应用的场景或者难比较复杂的应用场景的时候，你必须要用到一些高级功能的时候呢，就会怎么样？哎，我们说就会碰到困难。所以说，为了防止出现这种情况，我们课程里面呢，就把这些东西都教给大家啊。那么这个地方呢，我们就给大家说清楚了啊。这个动作映射模式啊，你 set event 是不好使的，也就是说你设置一个这个事件聚饼啊，它是不会触发这个事件的。这个后来我分析了一下啊，我估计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什么呢？如果是动作映射方式的话，实际上你可以发现啊，这类动作映射方式的游戏都是比较激烈的游戏。那么这样的情况下啊，其实呢，去轮询它一下，实际上我们说花的额外的代价不多，因为什么呢？轮询这种方式啊，实际上我们说对于一些激烈的游戏的话，我们说玩家的输入会很频繁的，所以说这种情况下啊，如果说我们的帧速不是很高的话，你去每一帧轮询一次啊，实际上应该都会。啊，我们说可能60-70%啊，或者70-80%这种情况下，你都会获得输入数据。所以说呢，也就是说我们说什么呢？轮询不到的这种情况呢，可能出现的不多。
因此我们说动作映射这种模式呢，它就没有再提供啊这种 event 这种输入方式的这种支撑。因此呢，我们说啊，这个动作映射这种方式实际上可能也是啊，我们说 D 叉它既然已经做到这个动作映射，它可能本身也认为啊没有必要再去考虑啊动作映射的时候你还要用什么？用这 event 这个对象啊，实际上这个时候呢，他可能认为 event 这种方式可能反倒第一个浪费资源啊，第二个是什么呢？可能会一定程度上反倒降低性能啊。所以说呢，我们就啊用动作映射的时候也就不用考虑这种被动方式了。但是如果说一般的应用啊，你说我这个网游不是太激烈啊，那怎么办？我们就还是用回普通模式啊，也不用动作映射了。大不了就是什么动作映射的原理，我相信大家都清楚了。那就怎么办？哎，我自己在这个基础之上，再封装一层什么动作映射啊，这样也可以啊。那么只是说那个封装的话，那个工作可能比较复杂一点啊，没有我们直接用 Direct Import 这种动作映射方式可能来的更自然啊，那么更快捷。那么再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动作映射的维护啊。我们说在 Direct Import R Direct Import 8这个接口的 Configure Device 这个方法啊，可以方便的向玩家弹出自定义的动作及对应输入维护的这个对话框。但是注意啊，此功能在 Win7 以上平台中不再支持了。那么需要程序干什么呢？自行设计维护动作映射的这个对话框工具啊，因此本课程不再赘述啊，该方法的调用和效果。这个呢，实际上呢，这个地方大家不要觉得好像微软是不是要放弃 Direct Import， 不是这个意思啊。原因是啥呢？实际上这个地方呀，我们说微软它用那个它自己定义的这个对话框，实际上我们统计下来你会发现啊，微软定义的这个对话框几乎不用啊，几乎不用。那么这种情况下，实际上提不提供这个对话框实际上意义不大。原因是啥呢？因为它那个对话框有一个什么问题，我们说不管什么游戏，我们都有自己设计的这个风格，是不是？哎，都有自己设计的美术风格。然后尤其它的这个 UR 这个界面啊，什么对话框的控件啊，这些都有它自己的风格。那么这样的话，如果说一个做的很成型的游戏啊，就是说做的一个很好的游戏，实际上你如果说突然弹出什么，哎，突然弹出这个 D 叉的这个配置这个对话框的话，首先从风格上啊，我们说就把这个就跟我们的游戏这个主体风格是不一样的啊，这个对于我们玩家来讲有些时候是不可接受的，是不是啊？因为我们说有一些玩家是很挑剔的，是吧？再一个是什么？我们说既然你都支持到 Direct Import 的什么动作映射这么高级的特征的时候，实际上我们说你这个游戏系统里面肯定有什么，我们说肯定有 UI 这种界面的这种组件或者接口，是不是？那么这种情况下，我们说实际上没有必要怎么样用它提供的这个东西，我们完全可以怎么样，哎，自己来做一个啊。那么因此呢，我们说 Win7 它就把这个东西给取消了啊。那么实际上这个配置啊，这个配置实际上我们最后发现啊，如果大家理解了我们动作映射它这个思路和它这个方法的话，大家肯定回头我们看程序啊，可能我们好多学员听到这儿的时候可能比较头晕啊，说呢那个结构体啊，因为什么？我们说那个结构体的那个数组，实际上我们是可以干什么？哎，存储到文件里面呢，实际上那个整个那个数据结构都是我们可以怎么样通过对话框来采集的，是不是？通过对话框来变更的。那么这种情况下，实际上我们说对于啊，我们说一个成熟的这个我们的这个 Windows 开发人员的话啊，实际上这个不复杂啊，这个不复杂，开发这么一个对话框我觉得没有多复杂的事情，就无非就是什么，你是游戏的什么动作，对不对？因为在那个动作那个数组里面，我们粗略的看了一下，大概大家也就发现了，它实际上有一个成员是什么，这个动作的名称。那么这样的话，动作名称你显示出来，然后后面呢，那个 ID 你可以不显示它，对不对？因为那个 ID
用户看不懂，你大不了就是再用用户看得懂的怎么样显示一下那个键盘名称嘛，啊，显示一下那个按钮的名称，是不是？哎，或者是有些时候呢，我们可以做一个什么，比方说键盘的这样的动态的一个图，三维的这个图，是不是？哎，然后呢，怎么样呢？把它显示的啊，三维的这个网格模型，然后显示在我们的这窗体里面啊，立体的方式啊，用户这样点击选择啊，那么可能怎么样更直观，是不是？哎，不管怎么样，反正我们总是有好的方法来实现啊这个数组数据的维护啊。我相信这个不用大家是搞这个我们说游戏开发的是吧，我们说一般的那种程序的开发啊，我们说最经典的 CC 加加的程序的开发实际上都是什么基于结构体和函数的，对不对？我们说这个已经是基本功了，所以说你对那个结构的数组更应该是什么，哎，熟悉的不能再熟悉了，是吧？你能想出 N 多种方法来处理它，是吧？那么最基本它的，实际上我们说结构体数组的最基本的操作，第一个是什么，这个数组的记录的什么增删改存啊，就是说增删改查这些操作你应该都会，是不是啊？那么什么是增呢？就是新增一条记录，是不是啊？哎，删除一条这个记录，是吧？然后呢，修改一条记录啊，然后呢，我们说查询一条记录，实际上这个，这个地方我叫记录啊。我们可能有一些学员觉得比较陌生，说这个记录是什么玩意儿？记录就是我们结构体的什么对象。啊，在 C 语言里面，尤其一些经典的教材里面，是把它叫做记录的。你不要想象成数据库里面的东西啊。实际上，广义上来讲，我们说数据库里面我们存储的那个数据表，实际上它里面也就是一个什么结构体的数组嘛，是不是？哎，因此呢，我们说这个操作应该是我们 C 程序员或者 C 加加程序员啊最应该掌握的什么基本功之一。你说怎么查询它，是吧？啊，怎么新增一条记录在它里面，怎么样删除一条记录，就是说动态的操作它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再一个是什么，为它做一个界面，说维护它的这个里面的数据，我相信大家更是没有太大的问题啊。因此呢，这个东西我们说 Win7 它不提供就不提供呗，无所谓了，是不是？反正我们用我们自个儿的，是不是啊？哎，那么这个呢，我们后面大家现在把它记下来啊，这个作业我就到时候不再布置了。但是现在大家把这个作业记下来，我们这个课程上完以后，大家再做这个作业啊。那么这个作业是什么呢？就是等我们的课程，大家把 UR 系统学完以后啊，就是我们的那个界面系统学完以后，大家来干什么呢？就是在我们的 UI 系统的基础上，自己完成一个啊动作映射修改的这个对话框。啊，同时让这个修改能够立即生效。啊，明白我的意思了吧？那么也就是说什么呢？你能够用这个对话框，那么这个对话框是基于什么？基于我们的啊 GRS 引擎的什么 UR 系统啊 ，UR 就是 User Interface， 就是用户界面的这个系统的基础上实现我们这个动作映射的什么维护的这个功能啊，把这个界面做出来。那么维护的功能就应该有什么？啊，增删改查这些操作啊，用户说我新增一个，或者我删除一个，啊，然后呢，我要修改某一条记录，我要查询某一条记录，啊，那么这个呢，还有一个什么，我们对这些记录进行一个，比方说排序，啊，用户喜欢说我先把键盘的放到一起啊，我把鼠标的放到一起，然后我再把这个游戏杆上这些动作我再放到一起。啊，那么这个呢都是需要大家下来以后自己构思啊，自己考虑啊，把这个东西加上啊。那么用户修改完以后啊，你都要能够让它怎么样立即生效啊，明白我的意思了吧？再接下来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动作映射方式的枚举。我们说将要使用 Direct Import 动作映射工作模式的时候，我们说设备的枚举就需要使用什么呢？ R Direct Import 8接口的 Enumerate 啊 devices by semantics 这个接口函数啊，那么这个就比我们那个 enum devices 多了个什么 by semantics 啊 ，by semantics 就是语法啊，这样的意思啊 ，semantic 语法就是以语法的方式或者语义的方式来枚举这个设备。实际上这个地方啊，
他说这个 Symantec 实际上我们的语义只有一个什么，就是用户名啊，就是玩家名称啊，玩家名称。那么这个函数的参数啊，它的原型是这个样子啊。你这个原型呢，大家可以不用记背它啊，因为这种函数的原型，我们说如果说你装了，大家可能听我们的课程，大家可能会发现了我们的 VC 啊，我们的 VS2010 里面我们安装了什么？哎，安装了我们那个代码助手是吧？VA 那个东西。所以说呢，你装了那个东西以后，你一敲这些函数基本就出来了啊。然后原型呢，你查一下 MSDN 是不是啊？F1 就看见了。所以说这个原型大家不用记啊，我们只是要掌握什么这个函数参数的意义啊，这个是很重要的。那么首先我们说这个函数的参数类似于什么？enumerate device，它只是多了一个什么玩家名称和动作映射信息结构的一个什么指针啊。那么其中我们说玩家名称主要用于多玩家共用一台电脑时啊，那么在我们这个教程的这个网游示例中。啊，那么这个参数可以被忽略，我们可以把它写成死的。为啥？网络游戏你见过几个玩家玩一台电脑的吗？没有吧？哎，所以说呢，我们说网络游戏就是一台电脑上，我们就假设就只有一个玩家啊，也就够了。我们不是说做那个单机游戏，几个人可以同时玩那种，是吧？啊，我们不是做那种游戏，所以我们不用去管啊哪个玩家的这个。设备啊，那么 LPDR Action Format 这个结构用于描述程序定义或者是存储的动作映射结构各方面的信息，比如说什么动作映射的大小啊，这个也就是说我们那个什么结构体数组的大小，然后你里面有多少个元素，是不是啊？哎，然后呢，你这个动作映射的这个动作的类型，是吧？动作类型是什么？哎，就是我们前节课讲的那些什么。动作游戏啦，啊，控制类型啦，什么射击类啦，是不是啊？哎，我们的那个什么驾驶类的啦，啊，CAD 类的啦，那么这个就是你要在这个地方就要指定了。那么这个地方啊，这个结构体传进去它有什么意义呢？实际上，我们说这个结构体你传进去以后，它在枚举设备的时候，就不是像我们那个 enum device 那样的话，我们 enum device 是什么？我们只有限的几个选项。是吧？哎，我要枚举鼠标，我要枚举键盘，我要枚举什么所有的输入设备，或者我要枚举所有的被别人捕获的什么输入设备等等这些，是不是？但是这个枚举的过程中，我们没有办法判定有一些未知设备它是否能够被我们程序支持，是不是？那么就比如说是，如果说我们系统中插了个手写板。这个时候你能把它枚举出来，但是这个时候我们发现，我们说手写板我们怎么样？哎，我们整不明白，是吧？手写板控制游戏的话，我们说这个东西是实在是怎么样？我们控制不了，对不对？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程序应该是理论上我们应该是把它跳过的，对不对？但是有一个啥问题呢？这个时候我们这个选项或者说我们需要做的工作怎么样？有些时候还太难掌握了，就是什么？我们不好的。说，在这个枚举的过程中，哪个设备我们要用，哪个设备我们这个类型不支持啊？这个时候有些时候呢，不太好，怎么样？也就是说不太好掌控。那么这个 enum device by semantics 这个函数，它的好处在哪呢？我们就是把这个动作映射的结构啊，甚至动作映射的这个结构体，这个结构数组的指针怎么样，都传进去。它有个什么好处呢？就是说。这个时候，在枚举设备的时候，他就会拿着这个动作映射表跟这个设备干什么？哎，他就会进行协商了。如果说你这个设备，你告诉我你是个鼠标，那我就看一下我动作映射里面的什么？哎，鼠标相关的那些动作你支不支持？还有你支持多少？是不是？哎，如果你都支持，我就把你这个，我认为你这个设备是可以被枚举的。如果你不支持，就怎么样？我就把你过滤掉了，对不对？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是说什么？我们这个地方为什么叫 by semantics？实际上就是因为有这个结构体啊，描述我们这个结构体动作映射这个结构体数组的这样的一个数据结构在里面啊。那么它就是什么，在语法上或者语义上，它就怎么样能够帮我们把这个结构体描述清楚了啊。那么这个动作映射描述清楚以后呢，每个设备在被枚举的时候，那么实际上我们说Direct import 它也清楚了，就是问这个设备，这个动作映射你支不支持，是吧？哎，如果说你支持，你满足这个动作映射的要求，OK，怎么样？
这个你这个设备是这个程序可以支持的，或者说这个游戏是可以支持的。那么如果说怎么样，哎，我给你的这个结构体，你看了一下，你说哦，这个动作映射我不支持，我看不懂，是不是啊？因为设备驱动它可以做这个过滤嘛，是不是啊？设备驱动的时候，它说哦，对不起，你这个动作映射我完全整不明白，我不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那我就怎么样？哎，我就返回 false，就告诉你说不用枚举我了。啊，我这个设备呢不支持你这个游戏，就完了，是不是啊？啊，那么这样的话，实际上我们说这个就比我们那个 Anium Device 怎么样，要智能的多得多，是不是啊？Anium Device 的话，有些时候我们说确实我们没举到这个键盘了，但是我们说这个键盘可能是个缩减版的，是不是啊？或者说这个键盘是个扩展版的。那么缩减版的键盘，比如说我们它就是一个什么数字键盘。啊，就是那个只有那个我们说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啊，那个数字区啊，那一块的那样的一个小键盘，是不是啊？那么这个时候你说它是不是一个输入设备？它是一个输入设备。你说它是不是一个键盘？它是一个键盘。但是你说我们游戏能不能支持它？有些时候我们没办法支持它，对不对？我们游戏我们可能需要的是什么？上下左右这个键，哎，但是这个小键盘可能它就没有，是不是啊？我们游戏里面可能需要 A B C D 这样的键，但是什么？它这个小键盘就没有，那么这个我们在 Anium Device 的时候，我们能不能知道这个情况？啊，实际上我们讲解的时候，我们也没讲这种情况，所以说呢，Anium Device 的时候它会很傻，是不是啊？我们能掌控的内容太少了。但是到我们这个 Anium Device by Semantics 的时候，我们怎么办？哎，你看我这个动作映射，啊，你看我这个动作映射里面什么 A B C D 这些动作，这些键我都会用到，是吧？都映射成了我的游戏的这个动作，比方说 A 是前进。是不是啊？我们最喜欢的啊，我们最喜欢的这个组合是什么？WASD 是不是啊？啊，这个我相信我们很多这个游戏开发人员都比较熟悉了。WASD 是不是啊？W 是什么？前进，S 是什么？后退，A 是什么？向左转，是不是啊？然后那个D 是什么？向右转。啊，如果你打 CS 打得多的话，你肯定会记住这几个键，对不对？但是如果这个时候这个键盘只是有什么？数字那个小键盘那个键盘区就是一个密码键盘那样的一个键盘的时候啊，就是你到银行去取钱，人家给你一个密码键盘，是不是啊？你输密码那个键盘，是不是啊？那么是那样的一个键盘的时候，大家想象一下，我们说我们就可以用动作映射怎么样把它过滤掉，是不是啊？哎，动作映射里面，因为我们有 WASD 这几个键，但是这个键盘的驱动它知道自己没有这些键。对不对？我不支持这些键。那么这个驱动程序它写得很清楚。那么它只告诉你说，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这几个键我支持，但是 WASD 这几个键我没有。那么这个时候怎么办？哎，那它就告诉这个枚举的函数了啊，你不用枚举我了，因为这些键不存在，所以你不用怎么样，我不支持这个游戏，是不是？哎，那么这样的话，我们说这个枚举的过程是不是就比我们的 Anium Device 怎么样？哎，要聪明的多了嘛。智能化一些了，是不是啊？所以它叫 Anium Device by Semantics。当然，你的这个动作映射你要设计好，是不是啊？你不能说你这个动作映射设计的刁钻古怪的，最后什么，没有什么输入设备能完全满足你这个动作映射，那不完蛋了，是不是啊？你连最基本的键盘、最基本的鼠标你都支持不了了，那不就悲剧了，是不是啊？所以说呢，动作映射呢，你也不要设计的太变态，是不是啊？我们就是用一些常用的键。那么关于啊这个函数详细的这个调用说明，我们将在代码的时候啊，我们再详细来讲。那么在 GIS 引擎中，我们输入模块怎么封装呢？是吧？刚才我们看了 Direct Import 啊，我们也有一个作业，大家如果说做了作业啊，然后听到我们这里呢，可能心里面有些数了啊。Direct Import 是怎么回事啊？我相信可能了解的就更多了。那么这种情况下，现在啊，大家思路收回来啊，因为什么呢？我们是要完成我们的什么？哎，星际传奇这个游戏，对不对？那么我们需要在我们的这个 GIS 引擎里面添加什么？添加这个输入模块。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要考虑的是什么？不是纯粹的技术问题，啊，不是纯粹的这个 Direct Import 怎么调用的问题，也不是纯粹的这个映射这个动作映射怎么使用的这样的问题了啊！大家现在思路要跟上了，你要考虑怎么样？你现在就是什么？哎，Direct Import 我已经完全掌握了，动作映射我也知道了，什么枚举设备我也明白了，你刚才讲的那些东西我都知道了。那现在开始要了解什么东西了？哎，我们要了解设计了。也就是说，我们在 GIS 引擎中使用 Direct Import 输入组件来封装输入模块。我们说，在 GIS 引擎中，
我们输入模块中主要封装为两个类，第一个类叫 CGS import 啊，我相信这个听名字大家都能明白啊，我们把它就变成 GS import， 我们把 direct 怎么样啊，先干掉啊，因为什么，我们都是基于 direct D 叉封装的，所以你就没必要叫 GS 什么 direct X import 或者 direct import， 不要这样的了啊，我们就 GS import， 大家就知道了，输入模块嘛。是吧，我们重点是注重什么，它的功能，而不注重这个功能本身是靠什么实现的，是不是、啊、哎，我们是只管你这个功能是，你这个模块是完成什么功能啊，那么这个模块呢是两个类，第二个类呢叫 GIS Import Action Map 啊，那么这个就是什么，我们动作映射的管理的这个类啊，我把它分成了两个类，因为这个地方啊大家注意，我们在一般的那个资料里面啊，一般的那个历程里面，动作映射这个它很纯粹的，它就是纯粹使用动作映射，因此呢它也就输入模块也就封装一个类啊，那么在有一些例子里面用 direct import 就直接用 direct import， 就是像我们前面说的那个一到七那几个步骤，是不是、啊、哎，先创建什么 direct import 的那个八的那个接口，是不是、啊、然后创建什么设备的接口啊，然后呢设置什么设备的这个数据格式啊，然后设置设备的什么，哎，它的协作级别，然后怎么样获取设备，就是说捕获那个设备，是吧，unacquire 是吧，那个acquire 是吧，获取设备，然后 unacquire 释放设备，是不是、啊、然后 release 释放接口， release 再释放什么 direct import 的接口，那么这样一个普通的一个过程，要么你就看到历程就是这样写的啊。但是我们说我们的课程里面怎么办，哎，我们把这些东西融会贯通，主要是给大家展示什么设计的思想，我们这个地方设计的思想是什么样子呢，注意啊，我们 CGS import 类我们设计成这样啊，函数有点多啊，成员也不少，是吧，看大家看到数据成员也不少，然后呢函数也比较多啊，那么这个地方呢，大家注意啊，这个类还不是最终版本啊，我们最终用的时候我们可能还要做一些必要的改进啊，还要做一些必要的改进，那么这个只是初步现在封装成这个样子啊，那么函数有点多，但是我相信啊大家看这个函数的时候基本都看得懂啊，然后再接下来我们就来先，我们先不看代码啊，大家先别着急，我们先不看代码，我们先看一下 CGS import 类设计的一个要点啊。我们说 CGS import 类中啊，主要兼容以兼容的方式啊，提供了对 direct import 的普通模式和动作映射模式的封装。注意啊，这个是我们 GS import 设计的特色，这个你在其他资料里面是找不到的啊。那么这个地方我们就是什么？我们这个输入模块它具有双重的功能，第一个功能就是什么普通模式，也就是说你没用动作映射那种模式，那就是什么你要创建鼠标，要创建键盘，是不是、啊、那么还有一种就是什么动作映射的模式，实际上也是鼠标键盘，但是我们用的什么，我们的这个模块的接口就变成什么，它的数据就变成什么，哎，我们说变成动作去了，是不是、啊、哎，那些动作就是我们要完成什么样的动作，然后通过我们说在创建时指定啊模式常量的这个方式，就可以方便的指定啊创建以指定的模式工作的输入组件，就是啥意思呢，我们这个地方是用创建的时候你需要是哪种模式啊来指定我们要创建的这个输入这个组件是工作在什么模式，那么这个地方还要注意一个问题，就是什么，我们说动作映射模式的时候呢，它有一个问题，我们说虽然动作映射很好用，但是我们说你比如说啊，有一种情况下我们没法用动作映射啊，比如说鼠标点击到什么地方的时候，我需要判断它点击的是游戏的场景还是 UR 界面的某一个控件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说你如果用动作映射的话，我们说这个游戏是没法工作的，没法正常工作的，那么就是说什么，我们的 UI 系统就属于瘫痪状态，对吧，但是如果说你用普通模式的话，那么我们说就得怎么样，我们自己来实现这个动作映射这种情况，所以说呢我们这个地方呢啊，我们这个输入这个模块啊 GS import 为什么啊，我们把这个普通模式和这个动作映射模式考虑在一个类里面了呢，哎，实际上我们就是为了方便什么，
方便切换。那么方便切换给我们带来什么好处呢？方便切换带来的好处就是什么？我们在游戏状态的时候啊，就是用户没打开 UR 的时候怎么办？哎，我们就是什么动作映射嘛，就处理动作就行了。这个时候变换的是什么？变换的是场景。那么如果说我们是什么 UR 界面，比方说用户打开了某个功能的对话框的时候，我们就怎么办？哎，我们就切回普通模式，方便用户干什么？选择那些控件，处理那个什么界面，是吧？用户输入的时候，是不是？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需要在这两种模式之间啊来回切换。啊，这个实际上是真正用的时候就是这样，因为什么？动作映射那个模式，虽然大家看到了，它也有控制的那种方式，是不是？比方说啊，点击按钮了，什么下一页了，上一页了，但是我们说那个控制方式怎么样？毕竟是有限的，大家一定要记住啊，那个控制方式毕竟是有限的，因为什么？我们说游戏里面的 UR 界面有时候往往会很复杂，尤其是国产网络游戏。啊，我曾经在讲课的时候跟大家提到过一个概念，就是什么？我们说国产网络游戏有一些打开以后像什么东西啊？哎，像财务软件，是不是？啊，那个打开以后这个界面上啊，这个东西多少，那个东西多少，那个价格是多少，这个价格是多少，那个属性是多少啊，全是数字啊，然后一大排的，你看着都头晕，是不是？啊，玩那个游戏简直就是什么，在做财务工作呀，是吧？财务审计工作那种情况下，大家想象一下那样的复杂的界面的操作，你说用它那个控制的那些动作，那个常量我相信大家也都看了啊。我既然上节课我已经告诉大家在哪看，我相信大家下来以后也细细的看了一遍。那么那个控制的那些常量里面，我们说你会发现那个控制的常量怎么样？哎，毕竟是有限的，有一些控制就纯粹是什么，有点像那个 IE 浏览器那种控制，是不是？那个明显是什么不够的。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怎么样？哎，自己定义很多动作。那么实际上你与其自己定义动作，我们还不如怎么办？哎，我们还不如把这个原始的输入怎么样直接交给什么 UR 系统去处理啊。这个时候我们不需要什么它的兼容性了啊。不是不需要它的兼容性，是不需要它的什么，比方说这个动作映射的这种抽象性了。因为什么 UR 界面本身这个功能就复杂，所以说你再怎么抽象成动作你也抽象不完。为啥呢？因为我们说游戏引擎里面这一部分 UI 这一部分你实际上是没法抽象的，对吧？你最终你根本搞不懂这个游戏会做出什么 UR 界面来，是不是？就是说人家用你的游戏引擎是你 UI 系统提供了，但是你根本猜不到最终人家把这个界面组合成什么样子，人家还需要加一些什么新的控件，是不是？哎，那么这个呢是我们有些时候游戏引擎是没法预知的。因为什么呢？这个 UR 系统啊，大家注意啊，这个 UR 界面系统为什么它的控制会复杂，还有另外一方面的原因就是什么？大家下来以后呢研究啊，如果我们前面那个作业做过的话，就是说研究这些网络游戏，分析它里面的什么那些系统的话，大家会发现我们网络游戏里面的辅助系统太多了啊，就是辅助系统，比如说聊天系统，是吧？再比如说什么邮件系统，再比如说什么哎玩家组队，是吧？这个比方说家族这样的系统，或者是团队这样的系统，是不是啊？哎，再比如说宠物系统啊，再比如说这个装备的打造系统啊，再比如说这个装备的这个什么组合这个系统，是不是啊？然后再加上什么各种游戏的这种自动引导的系统，是吧？然后再加上什么地图的界面，是不是啊？哎，甚至有些游戏里面还有什么活动啊，就是游戏活动的这个通知公告啊，什么乱七八糟这些系统，你全部整下来，你会发现什么？那个 UR 界面简直是啊五花八门，是不是啊？甚至有一些跟游戏没有太大的关系，是不是啊？你比如说邮件系统啊，我们说有一些有一些那个邮件系统，我们说他们根本就跟那个什么，跟我们所说的什么这个游戏其实没有太大关系，是不是啊？啊，一个游戏没有邮件系统，你说这个游戏能不能运行？我们说它是可以运行的，是不是啊？哎，它没有通知公告系统，我们说这个游戏能不能玩？是可以玩的，是不是啊？没有任何影响，对吧？但是有一些呢，它又比较有影响了啊，就是你比如说这个装备这样的打造系统，是吧？它就对游戏有影响，
因为你装备系统不做好的话，我们说这个游戏玩起来就会有什么，有一定的问题，是不是？哎，因此呢，我们说这个时候啊，我们说这个不管怎么说吧，啊，不管怎么说，大家反正就知道一点，我们说 UR 界面系统是比较复杂的。这个时候，我们说我们用动作映射这种方式，反倒显得什么比较笨拙和啰嗦。实际上，UR 系统里面我们是采用什么另外一种抽象方式，哪一种抽象方式呢？就是类似于Windows 消息的这种抽象方式，就是什么呢？我们把鼠标、键盘这些东西的这个输入也是翻译一下，但是我们不翻译成什么？哎，不翻译成常用的动作了，因为什么？动作这个东西它是偏向于什么？我们说偏向于内容的。那你比如说一个对话框上会完成什么动作，你提前能想象到吧？即使这个对话框你能想出来啊，比如说这是邮件系统，这个对话框上这些动作你可以想象出来。比方说关闭这个动作，你可以想象出来，是吧？然后编辑这个动作你可以想象出来，然后点击这个什么确定按钮或者点击发送这个按钮，是吧？或者说他要群发，或者说他要批量删除邮件啊，他要收邮件这样的功能，你这些动作你可以想象出来。但是我们说换了一个界面。啊，这个是这个游戏里面的什么装备打造系统？你说你能想象出多少动作？实际上这些动作，我们发现怎么样？每一个对话框，每一个不同类型的对话框，每一个不同类型的这个系统的界面的这个对话框里面，我们说这些动作是什么？完全是跟内容相关的，是不是？你比方说邮件系统，它就有这个批量删除邮件这样一个动作。那么这个批量删除邮件这个动作，我们说你在其他的对话框里面会不会有啊？哎，我们说肯定不会有。那么这种情况下，我们就采用什么？哎，类似 Windows 消息机制的那种抽象方式，就是什么？我们把动作，用那种就是说以控件儿的操作的这样的方式来把它抽象出来，而不是抽象的什么具体的这个内容去。而我们前面说的这个动作映射这种方式，它实际上它的抽象这些动作实际上也是跟我们的什么，哎，跟我们的游戏内容是息息相关的。比如说你这个 RPG 类游戏的什么这个动作啊，射击类游戏的这个动作，实际上我们说我们有一些动作它是跟什么跟游戏内容相关的。比如说按空格键是跳跃，是吧？那么这个肯定大家可以想象出来，这至少是个什么 RPG 类的，或者是角色扮演的啊。那不管你是第一人称射击游戏，还是这个第三人称视角的这个什么 RPG 类游戏，实际上跳跃这个动作是什么？哎，我们说它是跟游戏内容相关的。这个跳跃这个动作，你说我们能不能把它放到什么？比如说开车驾驶、模拟驾驶这样的游戏里面，能不能放进去？我们说放不进去。是不是啊？你肯定是揉不到一起的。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什么？实际上我们说动作映射里面的动作，为什么我们抽象出那么多动作的类型啊？那么多动作的这个常量，是不是啊？提前定义的这样的动作的常量，为什么抽象出这么多？原因就在什么？就在于我们说这些动作它是跟游戏类型相关的，就好像什么 Windows 消息一样，那么多 Windows 消息，是不是啊？但是呢，我们说这种抽象呢，它是跟游戏这种应用是捆绑到一起了，对吧？但是我们将来可能会采取在 UR 界面的这个地方呢，我们还是采取类似于 Windows 消息这样的抽象方式。比方说按钮的什么click 这个事件，是不是啊？哎，我们就在 UR 界面系统里面直接提前进行什么？进行拦截和翻译，就把它翻译为这个按钮的 click 事件。至于说这个 click 事件里面要做什么操作？哎，那个就是什么？你这个界面里面，这个控件里面的代码怎么样？自己考虑的事情了，是不是啊？所以说我们要在这个之前进行这样的一个翻译的这样的一个过程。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之所以GIS import 类，我们为什么要设计它有两种工作方式，实际上这两种工作方式它还可以来回切换啊。也就是说什么？我们大不了你把这个 Direct Import 组件关一下，然后再打开，是吧？再创建我创建成什么普通模式，然后或者说创建成什么动作映射模式。之前呢，我想在这个类里面，我想做成它们动态的切换，就是什么？我不释放接口我不释放接口，然后你这不是鼠标这个接口吗？哎，我在鼠标这个接口上 set data format 一下，然后呢，我把这个
事件就截回来啊，但是呢，这个我发现这个操作有点太复杂了啊，过程有点太复杂呢。这个呢，回头啊，当做作业留给大家啊，大家下来以后呢，把这个细节的这个功能啊，给它加进去。然后再接下来呢，就是我们这 GIS import action map 啊这个类。那么这个类呢，现在还比较简单啊，现在比较简单。它的核心任务就是管理我们的什么？哎，管理我们那个动作映射的那个什么？那个结构数组啊，它核心的功能就是干这个活儿，而且呢，将来呢，我们说，我们告诉大家之前的那个作业啊，就是说你现在不做，是吧？但是你将来要做，那么你做这个作业的基础是在什么上面呢？哎，你做这个作业的基础就在我们的 CGS Import Action Map 这个类上面啊，那就是什么？你的增删改存啊，增删改查啊，这样的操作你都需要在这个类里面怎么样去完成？然后界面呢，你要引用这个类，是不是啊？界面引用这个类，那么你就在那个界面里面去操作这个类啊，完调用它的什么增加、删除、修改啊，这个啊增加、删除、编辑、修改啊这样的一个功能，是不是啊？然后呢，你还要有什么？玩家可以把它保存下来。那么保存的时候要注意啊，我们最后要求什么？这些动作映射你要能够存到什么服务端去？因为我们是网络游戏嘛，你要最终把这个数据结构能怎么样发到网络端干什么？按照玩家名称把它存下来，这就是什么？每个玩家的自己的配置文件，是不是啊？哎，这个玩家人家用惯了这个 WASD 是吧？而那个玩家用惯了什么前后左右这个方向键。是不是啊？你允许玩家有这样个性化的这种定义啊？我们说这个是最体贴的设计啊，比你干什么？哎，添加那些什么花里胡哨的那些功能要实在的多得多的这样的工作。而且呢，这种呢，我们说对策划也是友好的，就是什么？哎，策划你不喜欢那个配置，你不喜欢这个输入方式，自个儿设计去。我把界面工具都给你，自个儿设计去。不要来烦我，是不是？不要来烦我开发人员。你说，这今天呢？你说空格是跳跃啊？你说这个空格太不方便了，我想用 Ctrl 换成 Ctrl 来跳跃啊？我们就不用怎么样？传统的做法要怎么样？改程序嘛，对不对？改程序你要面临什么？这个程序的编译，编译完了以后要怎么样？测试啊？测试是这个现在跳跃是 Ctrl 键了，完了之后要怎么样？你要。干什么？生成一个升级包，然后再怎么样发布出去，让所有的玩家都更新。没更新的玩家他可能还不知道这个空格键变成了 Ctrl 键，而且这个带来的后果是什么？我们说带来的后果就是玩家可能会敲击，会砸键盘了，说，哎，我之前用这个空格键当跳跃已经用习惯了，你突然给我换成 Ctrl 键，毫不习惯哦，是不是？又会一大堆的这个玩家就会干什么？找 GM 开始狂喷啊！你们那些开发的、搞开发的，你们的策划是不是脑子进水了啊？我们用空格键跳跃都用习惯了，你突然给我换成 Ctrl 键，游戏还让不让我们玩了？怎么的？是不是？一大堆抱怨就来了。但是我们说，我们用了动作映射就怎么样？用了动作映射就好多了嘛，没有这些问题了嘛？哪个玩家他习惯的输入，是不是？只要他一登录游戏下载到本地。对吧？然后就启动这个键盘布局，是不是啊？哎，那么这个对玩家来讲是最友好的，对策划也是非常友好的。它可以为新手怎么样配置一个，哎，最舒服的一个什么键盘方案，是吧？新手上来以后，他可能还不知道这个键盘的布局可以改，对不对？啊，这个按键可以改，快捷键可以改，可能新手还不知道。那没关系，我们策划怎么样？哎，他为新手把这个默认的这个键盘布局给它生成好。对吧？新手一上来之后就下载什么？下载这个默认的键盘布局，然后呢，拿着这个键盘布局干什么？哎，去操作游戏，他就会感觉怎么样？很舒服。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 GS Import Action Map 这个类啊。实际上我们目前仅仅完成了什么？一个最简单的一个框架，它仅仅加载了一个什么？我们程序里面演示用的一个动作映射啊，这样的一个。结构体的数组，不过没关系啊，因为我们现在简单，不表示我们将来不，它还简单，是不是啊？哎，我们通过课程追加啊，就是说课程里面给它追加啊，不是我们要把课程要追加，我们说的是意思是，课程通过不断的往前深入啊，给它追加内容的方式啊，这样一种方式，另外一种方式是什么呢？通过
啊，给大家布置一些作业，大家自己来丰富什么这个类的功能啊。那么实际上前面我们已经把那个作业布置下来，那么现在呢就给大家的一个提示，对吧？你知道你在哪里面加了，对吧？我就在这个 CGS import action map 里面怎么样把这个增删改查这个功能给它全部加上，是不是啊？哎，那么这样的话，这个实际上这个功能没多复杂啊，你知道在什么地方做了。如果你还不知道怎么去做这些东西啊，那我只能说你那个 C 和 C 加加语言没过关啊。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这节课的内容啊。那么其他呢，我们继续下节课啊，下节课进行给大家进行讲解。